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走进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我们的节目呢是由中国广电天津公司独家冠名播出的。广电5G192全新号段，全新体验，让爱相连。亲爱的观众朋友，也可以打开抖音搜索我们爱情保卫战的官方抖音账号，并且添加关注呢。每天晚上我们的8点到10点已经开通了直播啊，我们各位情感老师都会坐镇，帮您来答疑解惑，欢迎大家和我们连麦哦。好，让我们掌声有请今天来到节目求助的3组嘉宾，欢迎他们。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小沈21岁，来自天津，学生；小季21岁，来自天津，学生。他们的感情出现了什么样的问题呢？你眼中的对方是什么样子的？他追我的时候特别热情，追到手了以后就特别的敷衍。过节的时候连个礼物都没有给我准备，说白了这就是不关心我的表现。我觉得他特别双标。有句话怎么说的？就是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同样的事情他做就是对的，但是我做就是用心不良。我觉得我一味的付出根本得不到回报。二位讲讲你们的事儿吧。我们是高中同学。高考之后吧，他就频频的给我发消息，然后对我开始了猛烈的追求，然后频繁的约我出去吃饭，然后给我买各种的礼物。当时除了他，还有其他人在追我，但是只有他坚持的时间最久，更舍得给我花钱。然后我感觉他也很喜欢我，我就选择和他在一起了。但是在一起之后吧，他整个人就都变了。在一起之前，他就特别的温柔对我；在一起之后呢，他就总是指责我的不对。之前每天都会给我讲睡前故事的，然后我就是养成了睡前要听故事的习惯。不听故事的话，我就是睡不着觉。就是让他给我讲故事嘛，他就总拒绝我，然后我就特别生气嘛。我说为什么不给我讲？然后他就是也生气来说我为什么不给他讲故事？那不应该都是男朋友给女朋友讲的吗？就是这种情况也是比较少的。就是我有的时候特别累了，我就会跟他说我不太想讲这个故事。有一次我早起之后，我要去学校考试嘛，考完了之后他让我去健身，去了之后我再回家，就已经下午5、6点了。我在吃完饭，然后做完家务，收拾完东西，就已经晚上8、9点了。我就想着休息一会儿嘛，他就给我打电话过来了，他说他要睡觉，然后给他讲个故事。当时我想我一天已经很累了，我就想跟他说能不能不讲了，然后他就生气了。他当时都已经休息过了嘛，而且给我讲故事只需要几分钟的时间。那之前为什么他每天都能坚持给我讲下来呢？现在就坚持不下来了。对呀，那接下来还有什么变化的？就是我之前不开心的话，会咬他的胳膊发泄一下我的小情绪。在一起之后，我在咬他的胳膊的时候呢，会凶我，然后我就很生气嘛，为什么凶我？之前就让我咬，回头我就是执意要咬，但是我咬完之后，他还要把我的胳膊抢过去，再咬上我一口。我就是觉得以前嘛，他是比较生气，我就想着可以减少一些不必要麻烦，我就故意把这个胳膊让他咬了。但是谁知道在一起之后，他咬的次数越来越多，经常给我胳膊咬的全是牙印儿，然后我就想着咬他一下，让他也知道一下疼痛，我就觉得他以后就不会再咬了。追的时候可不敢咬人家吧？追的时候我没有咬他。不敢吧？哎，你看一追上以后就敢咬了，哎呀，对，我就觉得他之前就是装作很喜欢我的样子，然后在一起之后呢，就装不下去了，暴露出他自己的本心了，就是不那么喜欢我。姑娘，我问一下，你刚才说他是那个给你花钱最多的人是吗？所以你选择了他？是的。他怎么舍得给你花钱了？就是刚开始追我的时候嘛，就会时不时的，给我制造一些小惊喜，给我买一些小礼物。然后我生气的话，他也会给我买礼物向我道歉，就是每次生气都会给我买礼物。那你觉得就是他跟你的理想型，是不是就特别相符合的样子？并没有，就是我本身是喜欢蛮帅的嘛，然后又高又瘦的，然后又全心全意对我好的。追我的时候，虽然外形没有特别达标嘛，但是是真心实意对我好的嘛，然后又特别的宠着我。那你今天就是来主要控诉他的，对不对？对，他有一次
更过分的事情，然后就导致我就不想再跟他有任何联系了。就是我们1周年的时候，我们出去约会嘛，那天他没有给我买花，路上碰巧就是有卖花的嘛，把花都递到他面前了，说男朋友给女朋友买束花吧。然后呢，他就是无视那个人，就不想给我买，然后就拉着我赶紧往前走，然后我就很生气，然后我就逼着他给我把那花买下来了。但是那天约会完嘛，我要回家，他要回学校，我不太方便把花拿回家，我就让他拿回学校了。然后过几天呢，我闺蜜给我发信息说那束花她送给我闺蜜了。你为啥不方便带回家呢？就还是不太想告诉家长，所以她把花就拿回学校，然后转手送了你闺蜜。是的。当时就是我回学校的路上碰到了她闺蜜，我想着就是她闺蜜以前正好帮了我一个忙嘛，我就想着把这束花给她闺蜜，也是还她一个人情。哎，她闺蜜跟你关系咋样啊？就是也不是特别的熟吧。那这不熟就送束花，闺蜜尴尬吗？接受了，接受了。哦，对。然后你闺蜜还翻回头来给你打电话说：“哎呀，你男朋友还送我束花呢。”对，我闺蜜后来就觉得还是要把这件事情告诉我吧，所以我就觉得她对我闺蜜就有一些歪心思的。就是我们2个出去约会的话，她会跟我说，要不然叫上你闺蜜吧，你闺蜜单身自己一个人，就是蛮孤单的。然后就是我们就3个人就出去玩了。她主动提出让你带着你闺蜜吗？对，她就觉得。然后你就真带呀？你也是有问题。你是这儿有问题吗？对，没错。好，那你们仨一起约会干啥去了？就是照常逛街吃饭嘛。然后出去的话，她还会主动提出买奶茶嘛，但是先问我闺蜜她想喝什么口味的，然后买完之后还会把奶茶先送给我的闺蜜，然后再给我。我觉得就是他们2个人都这么熟了，叫她闺蜜一起出去也没有什么不好的，而且她经常嫌弃我的给她拍的照片不好看，我觉得就是把她闺蜜叫上，然后给她拍出好看照片，也可以减少我们2个出去的一些矛盾。而且先问她闺蜜喝什么东西，也是因为她闺蜜是个外人嘛，我觉得先给个外人还是客气一点。其实我是不信她就是这么跟我解释的嘛，然后我就是当时也受不了她了，我就是跟她分手了，把她的所有联系方式都全给删了，我再也不想跟她有任何的来往了。做得好。她把我那些电话什么的都给删了，拉黑了。我用我朋友的手机给她发微信打电话，她也是不回的。然后我就想着，我知道她学校的地址嘛，我就经常给她买一些礼物，经常给她道歉什么的。然后一直持续了2、3个月吧，然后他同意了我的好友申请，然后我俩又重新在一起了。确实那个，他送的我还挺喜欢的，然后又送了我很多，然后我就选择再跟他和好嘛。所以你跟他和好是因为他给你送了很多礼物，是不是？是的。送啥了？你方便说吗？就送一些口红啊、包包啊，还蛮讨我的欢喜的。好的。但是复合之后吧，就他变得更加的猖狂了。就有一次出去嘛，我就查他手机，然后发现他有关注同城的美女，然后我就给他取消关注了。等下次再出去的时候，我又查他手机，发现他又重新关注回去了。我觉得他就是挺双标的。我在他手机上也看到了那些他经常看肌肉男，然后我给他点了不感兴趣之后，再发现他还是能刷到那些人，而且更过分的是，他还跟一些异性聊天，经常跟他们说我去上课了，然后今天吃了些什么，发了几张照片给他们，但是他都没有跟我分享过去。你为啥不跟你男朋友说，要跟别的朋友说呢？那我朋友给我发了嘛，那我觉得就是出于礼貌，应该也回一下嘛，毕竟我们也只是普通朋友嘛，那也没有什么问题啊。那我男朋友我也会给他发信息啊，就是稍微少了一些。我觉得他其实对我还是没有什么感情的。我觉得如果他身边出现了一个就是比我好看点，而且还更舍得给他花钱的男的，他肯定就会抛弃我，然后跟另一个男性在一起。而且他最近看上一套盲盒，然后让我买给他，但是已经放假了嘛，我就没有那么多的钱，然后来给他买这套盲盒，然后他也跟我生气了。那套盲盒嘛，就是我想要很久了嘛，然后正好他说他没有钱嘛，这不我就体谅他，他没有钱可以出去挣啊，然后我就是给他联系了中介，我都付好了中介费，然后给他找了一份特别轻松又挣钱的一个卖衣服的一个活儿，但是他把那个中介给割了，就放了人鸽子。其实我觉得卖衣服它并不轻松，他觉得轻松，但是我觉得不太轻松，而且
在一起这么久，一直都是我花钱，然后干活给他买礼物，他就没有怎么给我买过礼物。我觉得我就不想去，而且如果他真的交了中介费的话，他不舍得这笔钱，他可以自己去干呀。那你怎么能舍得让女孩子出去挣钱嘛？那我就寻思着，那他不出去挣钱，那就是用新年红包给我买那个盲盒嘛，然后他又更不乐意了。一直都是我在给他买礼物，为什么他就不能给我买一些礼物呢？那他给我买新年礼物了，我肯定也会给他买新年礼物的呀。但是我觉得你肯定不会给我买的。姑娘，我问一下啊，你跟他在一起多长时间来着？在一起有1年半了。1年半了，1年半你送过他多少东西呀？送过他多少礼物呀？还没送过。一年半一个礼物都没送过呢哈。他这1年半当中应该过过一次生日吧？嗯，是的。那你生日礼物送啥了？还没给他送。当时我过生日的时候是6月份，倒是他已经把我生日忘了，但是我还不知道。我给他发一天信息，他也不回。然后晚上我给他打视频过去，他在跟室友打牌，然后他玩上瘾了之后，还给我把电话挂了。然后我一直以为是突然给我制造一个惊喜，但是他并没有。然后过了2天，他觉得我冷淡他，然后跟我生了个气。然后我跟他说，前2天我过生日，你为什么没有一些祝福我的话，一些表示呢？他说他已经给忘了。然后他说他会把生日礼物8月份补给我，等到8月份他也没给。然后我问他怎么还没给我，他说太难了，这个我是要手工给你制作的。他说10月1之前肯定会给我，一直等到10月1嘛。他说他也没弄完呢，他太麻烦了，圣诞节之前会给我的。然后到圣诞节呢，他也没有补给我，就一直到现在他也没有一些表示了。现在6月份的生日礼物从去年送到今年还没送到呢，今年的生日都快到了吧？是今年对吧？快到了。今年准备送啥呀，姑娘？还没做打算呢。去年的那个做了吗？做着了，东西都买好了嘛。我想着就是弥补一下我这个过失嘛，想着送一个有诚意的，但是发现它太费时间了，然后又太难了，然后我就现在还没有做好。姑娘，我问你最后一个问题啊，你喜欢他吗？还行。你更喜欢他送你的口红和包包是不是？挺喜欢的。他对这个男生说还行，对口红和包包说的是挺喜欢的。好了，对，实在，这姑娘实在。接下来我们问问我们今天其他2组求助的情感嘉宾啊，你们听完他们的故事有什么自己的想法吗？我并不觉得这位女性她喜欢这个男性，我觉得她完全是因为物质才会跟他在一起的。她从始至终都没有送过男性礼物，而且她既然能连他的生日都能忘了，那就可想而知了。我感觉我挺赞同这个女生的做法的，因为谈恋爱嘛，我觉得就是你不给我经济的付出，那就说明你不爱我。你既然不爱我，那我跟你在一块儿，我图什么呢？然后对于男生吧，男生就是你对我闺蜜都那么好，然后你是否私底下在我看不见的地方，你对任何一个女生都那么好呢？我对你好像也没有太大的信任了，你没有给我足够的安全感。在恋爱当中，经济上不付出就是不爱，是吗？对，我就感觉2个人谈恋爱，你不给我买东西，你就是不爱我。啊，钱和爱可以划等号吗？可以啊，因为你不爱我，好像你就是爱我，你必须得给我买东西。如果我没这么多钱，我付不出这多的钱，那我就不选择你这个人啊。那如果我就是没有那么对，我就没钱呢，那怎么办呢？那没钱的话，我跟你就不要谈恋爱了。我跟你搞对象的时候，我就肯定我会选择一定的基础，我才选择你这个人。如果这个人你没有一定的基础，我肯定我是不会选择你的。来吧，于老师。男生对身边这个女生，你还忍受得了吗？感觉快要忍受不了了，已经到极限了吧？女生的诉求很明白，你看原来追我的时候火力这么猛烈，到了现在突然变成了刀枪入库，甚至时时的还让我生气。您刚才2句话让我感觉到内心蛮沉重的。一句您选择他是因为他在您身上花钱最多，你就选择了他。那很显然，
你是把钱和爱做了平衡，也做了选择的。您刚才说哪有让女生出去赚钱的？你身边多少的女生都在赚钱呢？要养活自己，让自己的生活过得更好。您认为您的爱情是不是出问题了？当然，爱情我们需要有钱，让爱情更加美好。但是爱情有时候它的纯粹就在这里，它的温暖，并不是用钱去加热的。爱情无价不是说的，有时候真的是因为爱上他，我才投入他的怀抱的。所以前后，你要分清楚，明白吗？我就觉得比较悲哀的是，你为什么到现在你还看不清楚你眼前这女孩是什么样的，需要什么的？她需要的东西你给不了，现在你还没有意识到这一点吗？你只要没有钱，你就什么都没有。你生日人家根本也不记得，什么都不记得，就是你给买东西的时候高兴。如果说不是那么回事儿，根本对爱情的理解都不对，止损，好好念书。你们俩现在。你没有一个很好的爱情观，你首先用了错误的方法去表达爱，就这个是必须要纠正的。但是更多的是，我想说，姑娘，我用一句话来形容你，你是一个可以用钱搞定的女人。你知道这个世界上最不值钱的是什么吗？用钱可以解决的事儿，它都不值钱。什么最贵？时间。我相信你懂什么是爱情，我也相信你懂什么是心动。但是，你现在是把它极度的物质化了，因为你的虚荣心。我希望你赶快走上正轨，走上正道，而不要再用这些物质的东西去衡量爱情，否则的话，你这辈子都得不到爱情的。那个姑娘也一样，刚才说用给你花钱花多的就是爱你的，也一样啊。那你们碰到的都是那个愿意给你花钱的，把你当商品的男人。就这样。你的女朋友把你拉黑多长时间？2、3个月。2、3个月，那一段时间你难受吗？然后你难受的时候，你知道，她能够在行为方式上，她告诉你怎么做，我就满意。你用她能满意的方式，你去她学校给她干嘛了？给她送点礼物。送礼物，然后你一送礼物，她就跟你好了吗？也没有，就是没有吧？2、3个月之后才好。但是人家不坏，你知道吗？第一，明说。我就是喜欢你送礼物啊，骗你了吗？没有。第二，没耍你。如果真是一个能够在情绪上掌控你、拿捏你，在行动上训练你的一个人，他要是真想耍你，他能跟她闺蜜在一块儿，把你玩的北都找不着，你信吗？你把她拉黑那3个月，你痛苦吗？还行吧。对呀。所以你看，你们两个在情绪层面，谁在掌握，谁被掌握？我是觉得什么呢？你的女朋友啊，曾经对你是有情绪诉求的，就是天天让你给讲睡前故事，那个需要花钱吗？不需要，不需要。想占领你的时间，后来你都拒绝了。他咬你的时候需要花钱吗？不需要。但是疼是吧？然后你一定要咬回去。所以像小孩打闹，感情一定是不成熟。但是你要说2个人非得分手，我也没觉得2个人非得分手，因为什么呢？既然都知道可能这事儿跟爱关系不大，一边明说，一边你看你能忍到多久呗？21岁的时候恋爱好多都是爱情的演练嘛。但是在这个时候，如果你不及时的那个掰过来，他这个想法的话，他浪费现在的时间，就为跟一个不爱的人在一起，就是因为他送我的东西多和好吗？而且还花着家里的钱。受够了的时候就摆脱了，这不是没受够呢吗？女生收到男生的最贵重的礼物是什么？是一个粉底液。多少钱？600多。你觉得这份礼物的价值超出了他的承受能力了吗？有些吧。哦，那你是什么感觉呢？我就是觉得，他还挺喜欢我的，能够攒钱给我买昂贵的礼物。还有吗？没有什么。你真的不爱这个男生？真爱的时候，你还会有一种感觉，心疼，因为这是超乎他的能力的，他使劲够，用了一段时间，哎，达到了。真正爱他会有心疼的，会告诉他下次不要买这么贵重的礼物了。
礼物在情侣夫妻之间是必不可少的一个传达心意的一个介质，都会去送的。但它是锦上添花的，它不需要你竭尽全力的，偶尔一次为之很美妙，但是总是如此就很累。这个爱是要互相补充的，这个能量是要流动的，单方面的付出是不长久的。现在他对你，我认为也没那么喜欢了，赶紧分了吧，毕竟还有过一段美好，何必非得要我们彼此都很不堪的时候再分开呢？保留一份记忆，对自己也是一份成长，就这样。希望对你们有一些启发吧。来，让我们有请第二组嘉宾。本期第二对情感嘉宾，小刘22岁，来自陕西，学生；小郭22岁，来自陕西，学生。他们的感情遇到了怎样的困惑呢？你们现在的主要问题是什么呢？他无时无刻不在提我前女友，这件事明明已经过去了，但是他非要给大家来找不痛快。他要是把他和他前女友的事情处理好，我也不至于天天提。而且他跟他前女友已经分手了，还藕断丝连，我真不知道他在想什么。他现在天天疑神疑鬼的，不信任我，搞得我现在心很累。我现在已经不知道怎么样跟他相处下去了。不信任还不是因为他和他前女友的事情，不反思自己还怪起我来了。明明他隐瞒他前男友的事儿，现在反倒成我的不是了。我的意思就是，现在能处咱就继续处，处不了咱就分开算了。哎呦，我的天哪！这一个前女友，一个前男友的，果断。你们俩是把前任找来开会来了是吗？怎么回事啊？我跟他在一起1年半了，他就老拿我前女友说事儿。因为啥？因为我跟前女友她属于什么呢？我们高中是同学嘛，我们是朋友变恋人。他就是总觉得我们之间有点啥，因为我们没有善言方式，因为我们是和平分手嘛。然后就是有一次特别，我觉得我做一点过分，就是他当时洗澡的时候，然后刚好我前女友给我打个电话，我就接了，就聊了40多分钟。他就认为是1个小时，认为我说什么不该说的。然后我就觉得这个事儿吧，我确实也有点理亏，然后就当着他面就把我前女友给删掉了。你跟你前女友分开之后，多长时间认识的他？都分开有1年我才认识他了。所以这1年当中，你一直在和你前女友联系吗？偶尔联系，没有联系多久。偶尔联系也会偶尔打电话聊天吗？是的。那你们聊啥呢？都分手了。我们就聊一些日常啊，因为我前女友有抑郁症嘛，我怕她出啥事儿，我就跟她聊一下，就聊了一些我们高中那个学校最后咋样了嘛。然后她不是拆了嘛，她就要改进到哪儿，就聊一些这些问题，就没聊什么。但是她就是不信任我现在。因为他们不仅视频聊天，他还跟他前女友就是微信聊天中，他还说我们俩之间的恋爱细节，就让我特别不能理解。他在外面视频聊天啊？对，然后我洗完澡出来，我就问他你在干什么，他就说他在打视频，然后我一看就是跟他前女友打，我就当时就跟他生气了。我当时并不亏心，因为我知道这个事儿，因为我跟我前女友现在就是普通朋友关系，因为我把这些东西看得很轻很淡，因为我们已经分开了，我已经正视我们这段关系已经是结束了的，我们就是很普通平常朋友聊天，我也没有什么怕他知道些什么。那你为什么不当着他聊啊？在他洗澡的时候聊？不是因为他洗澡聊，是因为洗澡的时候刚好他给我来了个电话，我就接了。你前女友知道你现在有女朋友吗？知道，她也有现男友啊。你俩真是好样的。行，那因为就是这个事儿，他现在开始对你不信任了，是不是？对，他现在就不信任我了。他现在就特别过分，他就是天天查我的手机连记录，然后查我定位。我人对个人隐私比较注重嘛，但是因为我觉得我其实做的也有错的地方，所以我让他查，但他每次都查不出来啥。特别是最过分的就是我上课的时候嘛，因为我上课比较认真，我听讲，然后我也不看手机，然后他就给我发了一个消息，我不回，消息轰炸。直接给我来个99加，然后就通过各种墙啊，各种朋友竟然来联系我，然后下课之后我都震惊了，我一看到我赶紧给他回个电话吧，我就说着，然后一回，哟，把我拉黑了，我就特别的无奈。特别是还有一次，我跟朋友去聚会嘛，我前面也给他说了，然后聚会的时候他就又打电话，1个小时的聚会他打5、6个电话，然后我朋友就在那儿调侃说，我媳妇我现在还没结婚就被人管上了，我就感觉特别没面子，然后我就感觉现在脸上挂不住，因为。你和前女友的这个事情，就是你有告诉他你们现在还在保持着朋友的关系？我们就是普通朋友，我觉得这告不告诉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大必要吧。这事儿当然得说了。所以我后面也说了。那后来你还继续跟前女友联系吗？后面彻底删了，我就彻底没联系了。彻底不联系了？对，因为我觉得男人嘛必须说到做到嘛。然后事后我们就对这个事儿讨论一下，我就说这个事儿以后不要再提了，我不会再提我前女友，你也不要再提，咱这事儿就过去了。
然后当然是和平解决嘛。然后学校就是事后还各种阴阳怪气我，明明说这个事儿不提，他还非要提。当时我记得我们一块儿去商场吃火锅嘛，点个鸳鸯锅吧。然后他又说：“那你前女友不是最喜欢吃鸳鸯锅吗？怎么不把你前女友叫过来吧？”然后我当时其实挺诧异的，然后我也不敢接话茬嘛，我知道他。这时候他知道你已经把前女友拉黑了吗？对，他知道了呀，我当着他面删的。然后他又说，就是说要不再点个虾滑吧，反正你前女友也最喜欢吃那个，多点点吧。一会儿他怎么对你前女友这么了解呀？因为我之前确实给他说过我前女友的事儿，因为我正视我的关系，我坦白，我不怕被他知道什么。您和他聊，您前女友聊得这么细，他喜欢吃什么，吃的方式是怎样的，全部告诉他。没有，我就是说他喜欢吃什么，然后就是说之前我们在一起，然后去哪儿玩之类的，然后其实也没说什么。那姑娘，你现在在生活当中，你是对他这种的时时处处都特别的紧张吗？就是他，因为他和他前女友的事情，我就特别不信任他。是啊，他身边要是出现一个女生呢，比如一起走路啊、上学的女同学的时候，你就会心里面咯噔一下，是吗？会，多多少少会有一点那种感觉的。我问一下，关于前女友，她有欺骗过你吗？他没有刻意隐瞒，但是他也没有特地的对我说。不可能，他不特意对你说，你能知道的那么细，连他前女友吃鸳鸯锅、爱吃虾滑都知道。就是他前女友的事儿单独说了，但是他和他前女友的事儿他没说。不是，就继续和前女友联系，他没说。不是，我就完全无法理解一个人在什么情况下有必要跟现女友介绍前女友吃鸳鸯锅的时候喜欢吃虾滑，我无法构造这么一场景。就是当时比较生气嘛，然后我就随口说了。这你都不吃，我告诉你，我前女友爱吃虾滑，这叫生气，这叫志气啊！所以我当时就是脑子不在状态嘛，比较傻，就是。姑娘，你怀疑他你做了什么过分的事情吗？除了他说的给他定位啊、电话轰炸啊。我记得还有一次吧，就是我们在学校里面，然后他就是因为我们两个人就是想着可能会打扰别人嘛，然后我们两个就准备去找一个空教室。然后他呢就说他要回去拿一下东西，然后他在去拿东西的时候，我正好就看见里边有个女生就坐他对面，然后完了之后我就怀疑，我就说他们俩是不是有什么问题？我就问他，我说那女生是不是跟你怎么样？他又生气，不知道他是怎么想，他就对我笑了一下，我就特别纳闷，我跟你说话你笑什么呀？就特别不尊重我，然后我就给了他一巴掌。正常的跟他讲话，他就在那笑。他要是心里没有鬼，他笑什么笑？这个事儿根本就不是他说这样子的。他当时可不是那么问我，他当时是这样的：哟，这女的谁呀？介绍过来认识认识吧，是不是你新女友啊？我寻思这世界上是不是全部女的都是我女朋友了，我老婆了呀？他这么说什么意思？然后就特别可笑，我就笑了一声。他在大庭广众下去给了我一巴掌。您这个笑是正常的，一巴掌是不正常的。对啊，我就觉得很不正常，我觉得他特别不尊重我，特别不理解我，完全是因为我前女友来各种阴阳怪气我。我觉得这些事儿已经过去了，为什么要一直拿他来说事儿？因为他没过去，但是我们之间是你过去了，他没过去。我插句话成吗？为了你们的心理健康着想，从长远角度，我建议二位分手。我到这儿已经看出来，这已经快病态了。我看见我男朋友坐那教室里坐了另外一个小姐姐，然后。这是不是你认识他？这怎么联想的？这已经逻辑思维已经有点乱反射了，被迫害妄想症啊！然后突然之间，我的男朋友冲着我诡异的一笑，就是那诡异的一笑里面，这个大家去想这个场景有多让人惊悚。然后我过去啪，你不觉得整个这过程已经逻辑失去正常反射了吗？所以出于对二位心理健康长期的这个担忧，我建议二位选择一个积极阳光向上的生活方式。咱们说前男友吧，前男友又怎么了？他前男友事儿他还没告诉我，我都不知道。他属于一个啥情况？就是当时我们在逛街嘛，然后我们走着走着，然后就遇到我一个好哥们儿，然后他就过来跟我打招呼，但他给他打招呼特别热情，我就很诧异，跟他有关系吗？我就说没啥事你就走吧。后面就有一次他就又叫我们聚餐嘛，然后说我不去可以，他必须去，我就特别纳闷，因为还是挺信任他嘛，因为他也没做过什么对不起我的事儿。然后我就没有选择怀疑他，然后事后我就说改天大家兄弟再聚一聚嘛。到改天的时候，我就给你打电话，然后每一个都就是不约，就是有事儿。然后终于就是有一个好哥们儿，然后把一切就告诉我，就说我当时才知道那个男的就是他前男友。我当时就特别震惊，而且他前男友在饭桌上就说我是个撬墙脚的，然后说他
当时脚踏两船的，他当备胎，然后我就觉得我们两个名誉就全受损了，而且这件事儿就是因为他当时瞒着我不告诉我，我才会这么被动。您的现任和您的前任，两个人是好哥们。你们不知道的？我们不知道，因为当时他在街上打招呼的时候，我才知道原来他们俩是好朋友。哇！就算我想说，我也不知道怎么说出口。那也就是说，当天打招呼的时候，你前男友才知道，哦，原来你跟我哥们儿好了。所以你跟你前男友分手是因为他吗？不是因为他。太巧了。对，你分手了多久之后认识他的？快1年吧。要不是他瞒着我，我就不可能这么被动，然后我们名誉就不可能受损。男生之前你有问过他前任的事？对呀，我不好奇，我没问过，没问过。那你不好奇，那他就没有计较嘛，反正过去了，翻篇了。但是他可以不说，不是？对，他没有问过，所以我没必要主动说，对吧？对，这个没问题。前男友和现男友比，前男友的优点可能高一点吧。哦，前男友比他高，然后呢？然后没什么了，因为前男友他人品不怎么样。哦，你俩除了前任的问题，还有啥其他的问题吗？就是我记得有一次，我因为作业上的问题就被老师批评了嘛，然后我就跟他倾诉，我就想让他哄一下我，结果他非但他不哄我，他还在那儿一直说我，他就说那这明明就是你的问题啊，老师批评你有什么问题吗？然后我就觉得我想要的情绪价值他根本没有给我。还有一次就是我在路上，我就问他，我说你喜欢我什么呀？我以为他会跟我说，我喜欢你什么呀，什么什么，就跟我说。结果他来一句，你虽然不聪明，也不是我的理想型，但是我还是想跟你在一起，怎么样？这种话我根本就听不下去，这哪有对女朋友说这样的话？而且我以为一开始他就不喜欢夸别人。然后他还当着我的面夸别的女生，因为我们俩一直就在一块儿嘛，我们俩正在路上走着，然后那个女生就过来就跟他打招呼了，他就说这是我同学，你不觉得他长得就是很英气吗？而且我感觉他还挺聪明的，我就特别生气。我真的不是那个意思，是他误解，我就是喜欢夸别人，但是我绝对不是对他有意思。除了这个前男友的事儿让你不爽之外，还有什么其他的事儿？你觉得在你心里面是有过不去的坎儿？有一次我们约会，然后我就是骑电动去载他，然后他就在车上就是手不老实，各种挠我痒痒，然后掰我手。我这个人因为对交通那种特别敏感嘛，为啥呢？因为我小时候出过2次车祸。我6岁的时候，当时就是跟一群大朋友一块出去玩嘛，过马路的时候就特别紧张，特别害怕，我就闭眼横一心过去，然后被车撞了，骨折了。之后就我11岁的时候，我就是从公交车上下来，我一踩地儿我就被撞了。但那次撞的没啥事儿，人家及时刹车了，我就是腿崴了。但自从之后，我就对这种交通啊、骑车啊、开车，我就特别的敏感，我生怕有时候就是我走路上突然又被车撞了，然后他根本就不把这当事儿。你的心理阴影他不理解。对我心里，他根本不理解我的心理阴影。而且还有一次就是我拔牙，早上医院他跟我一块儿去的，然后下午给我洗打闹的时候就打我伤口，真的没轻没重，我都不知道他是故意的还是有心的，还是他真的蠢到这种地步了，就是想来欺负我。所以你会在小票里面说出那句话吗？我觉得能继续处就处，不能处就算了。所以他的态度其实已经很明确了。你其实除了就是他揪着你前女友这个事儿怀疑你之外，在很多的地方你也对他有不满意的地方，你觉得他没有那么足够的关心你和爱你，对不对？是这样。今天谁要来的呀？是我要来的。你要来的呀？对。你想让我们怎么帮你们呢？我就是希望他能够不要老提我前女友，因为这个事儿已经过去了，让他彻底过去。再加上一点就是，我希望他不要老是无理取闹，还有就是下手没轻没重，就是这2点。咱们先来听听其他2组，情感嘉宾，你们看他们的事儿，你们有什么感受吗？虽然说男生给前女友打视频是不对，但是他最后吧，人家删了呀，人家就是不联系了。咱们这个事儿该过去就过去了，没必要一直就磨磨唧唧说这事儿。而且交通事故在我心里，因为我也觉得是挺重要的，因为他确实是自己的心理的阴影，他这辈子都会记得一件事，他却跟你还在玩笑，还在耍闹，我觉得是特别不对的。我认为男生和他的前女友是坦荡的，只不过有联系。自从你洗澡，他们视频聊天，你发作以后，他已经明白这一件事情是会影响到你们的恋爱的，他已经这么做了，你耿耿于怀，甚至不断的去嘲讽，
在这样的一种状况当中，他的内心一定不好受。当然，男生也有不对，你怎么可以拿自己的女友和别的女生去做比较吧？这是犯大忌的。哪怕你内心真的有这样的比较，也不能说出口啊。爱情的美好在哪里？是能够容忍、接受对方的不美好，所以使得爱情它才美好呀。所以你们两个人，我认为没有什么大问题。您作为女生，在信任的问题上错了，男生你对他的一种解读上错了，大家把这一种错修正了，不是蛮美好吗？其实你们俩的出发点，你们俩互相相爱，我觉得还是有基础的，否则的话，你们双方不会这么在乎对方。但是，就是你们俩的这种方式呢，有点问题。当今生活在这个社会里，你能保证他就只能跟你一个人接触吗？他旁边不能有个女同学，不能有个女老师，不能有个什么什么什么的人坐在旁边吗？如果这样，你都上去给人家抡一巴掌，还有什么可谈？这不是爱情啊！所以我是觉得，如果这个女孩要过不来，她所有的都这么疑神疑鬼、疑神疑鬼的，你俩彻底别谈什么了。你可以和前任联系，你们可以做朋友，但是，你既然已经选择了新的女朋友，麻烦你处理好你那些事儿。你没有女朋友的时候，你爱跟谁做朋友做朋友，但是你有了女朋友，你跟前任这样就是不道德。所以姑娘说到这儿，我如果是你的话，当我发现在我洗澡的时候，我的男朋友在和他的前女友视频，我会立刻和他分手，因为这个行为本身就是在侮辱我，这是我的底线。我先让你又惭愧又疑神疑鬼，我再跟所有的人控诉你的疑神疑鬼，然后呢，我报名要去爱情保卫战，显得这事儿特隆重。但是在爱情保卫战上，我的表态又自相矛盾。我先给你希望，我希望你改，我又在录 VCR 的时候给你威胁。我老觉得一个恋爱谈到最后，起码心态应该阳光，起码让对方谈得轻松点儿。别跟你去趟牙科医院都担心自己的某个行为蠢。你刚才跟我们所有陌生人说的是，他蠢到在牙医那儿干出那种事儿。你用蠢来形容你的女朋友，你让对方轻松点吧，行吗？我来说说前任吧。女生前任这事儿没过去，男生以为前任这事儿过去了，多坦荡啊！连吃这个火锅的细节都告诉你了，分享给你的前任，多坦荡啊！我相信他在聊天的时候也没有意识到说我要跟前任发生什么，我对前任还有多么的留恋。但是他们已经开始了，很危险的。很多和前任再次复燃的激情、复燃的感情，都是始于一种什么呀？习惯。什么习惯？日常分享的习惯。他把你们之间的事情分享给他，前任也把他们之间分享给你，之后就会有4个字出现，叫情不自禁。在某个时间、某个机会、某个场景到位的时候，他们的旧情一定会复燃，只是他不知道而已，只是现在还没有走到那一步而已。所以，曲老师奉劝两位，在针对前任这件事情上，男生悬崖勒马，女生你不用让他来告诉你，你们在一起是值得信任的，不要让他来说，得你自己相信这份感情，相信这个男人，听懂了没有？如果做不到，分开，否则都是折磨。好，我们来换第3组嘉宾。本期第3对情感嘉宾，何先生23岁，来自河北，销售；杨女士26岁，来自河北，前台。他们今天遇到了什么样的感情难题呢？是你们之间的问题是什么？我们俩恋爱2年多了，订婚后我发现他对我漠不关心，甚至都舍不得为我花钱了。这是一个未来老公该做的事情吗？刚认识他的时候文文静静的，现在他动不动因为一点小事跟我吵架，耍小脾气，每次吵架都是我一再退让，现在我真不想这样了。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呀？订婚之前吧，他跟我说的是来北京一块打拼嘛，但是订婚之后，莫名其妙的就收拾回老家了。我感觉他这个人特别没有责任感。我俩之前有一点小事儿，那不是争吵，因为当时我和我家里意思是想让我在县城发展，不想让我去北京打工，因为北京确实
去了也没挣多少钱，也攒下不下什么钱，还不如回老家安稳发展，为以后做准备。因为当时我俩不是订婚的时候嘛，我说我家的意思是咱俩该把婚定了是吧？他也说行，那订婚呗。我说我家里意思是订婚的时候，咱房和车是订婚先不买，然后结婚前买。然后他就说不行。我说我家的意思是，然后结婚前可以房可以写2个人名字嘛，不是作为一个咱俩的保障嘛？我觉得这挺好的事情。但是人家说不行，没有房他就没有安全感，给不了他想要的生活。人家就是这件事就抓着不放，然后就没定成。然后就拖了一段时间，最后实在拖不下了，我家里就说俩人岁数也到了，买房这个事情嘛，你俩都是早晚得买，年轻人肯定以后是先能发展，肯定得买房。我说行，那既然爸妈你们说了，那你们去整吧，反正我不管。就是因为这件事一直憋我心里挺久，然后买上房订婚了嘛。当时我心里头挺谢，我觉得订婚了，然后买房了，然后你不得就是跟我挺好点语气说话嘛。然后人家没有啊，人家说啊买了就定呗，就觉得好像就是哎房来了我该订婚了。房没来，那婚哎，咱俩先别定了呢。你是因为心里赌气，所以回了老家，对吗？对，房子是买在老家还是买在北京啊？买在老家。那现在订了婚了，不都踏实了吗？就好好的准备呗。我也认为是这样呀。你说你既然买了房了，婚也定了，那你走干啥呢？就莫名其妙就走了。不是，他刚不是说了吗？他心里有气呀，所以他走了。可是那会儿我也不理解，他也没跟我沟通啊。他有些事情给我的感觉就是说到了，但是你没有做到。而且这个人特别的没有上进心啊！原先我俩打算的就是一起在北京发展嘛，但是他原先想的就是，那我比较喜欢安逸的生活呀，那我在老家呀肯定是安逸呀，那挣钱又少，那发展的空间本身就小呀，你说你在老家还有什么出息呢？婚房不是买在老家吗？对，你也同意的呀。但是我挣一点钱再回家呗，因为你没钱，你回家了。你什么事情也做不了呀。这个婚房是写着2个人的名字还是他一个人的名字啊？是他自己的。你们2个人是准备在北京打拼一段时间，再回到老家结婚？对，挣够一点钱，然后你回老家，比如说你以后想那现在你们2个人在北京怎么样？我感觉留在北京挺好的。准备打拼几年？1、2年吧。他在北京的状态怎么样？他在北京，反正表面是挺好的，他实际他就回老家了。他现在一直没回北京吗？一直还在老家呢？从订婚之后到现在差不多2个多月吧，一直就在老家，而且这2个月时间里也发生了好多事情，所以发生了好多争吵。就是有时候在老家吧，他电话或者是微信都联系不到他，就像订婚之前发生过的事儿一样。订婚之前他和朋友出去喝酒呀，或者聚会呀，他当时走的时候保证的特别好，说是我晚上提前回来或者少喝酒，我做什么我都跟你说。但是有一天吧，晚上12点多了，一直打电话都打不通，而且微信也不回。然后我就把他的微信啊、电话啊都拉黑了。这件事儿还是朋友，就是我俩共同的朋友从中间说和的。但是我那天生气的厉害，就给他家里打电话，给他父母打电话。他父母当时也是肯定啊，他向着他儿子说话，说是啊，那我儿子也有做的不对的地方。那他不应该跟你保证好了，应该是按时回家什么的。就因为找不着他，然后就给你婆婆他们打电话。对呀，那找不到了，特别着急啊！你担心他万一出啥事儿呢？他就是老是因为一点小事儿，就是给我爸给我妈打电话。我爸我妈本来就上点岁数，身体也不好。你说你给我爸我妈打电话，我爸我妈给我打电话，我都不接你电话，我连他们电话肯定也接不着呀。那喝酒喝多了，肯定是接不了电话的。那你可以喝酒之前先告诉他呀，我今天去喝酒了。我当时想的是喝点就行了，但是当时朋友多，然后就一直将就喝挺多了。订婚之后一件小事儿吧，也是导致我回老家的其中一个原因吧。当时我俩是在北京一块租的房嘛，找了份工作也是销售，虽然干的还行，但是心里面感觉干的不如意。当时不是一个礼拜天嘛，我休息了，我晚上玩手机玩的比较晚，第2天就想睡个懒觉，人家不睡懒觉啊，人家8、9点起了，把我推醒了，跟我说他饿了，
我说饿了你点外卖呗，要不就自己买一口吃的吧。人家不，人家就说以前呢你搞对象的时候我饿了，赶紧就给我买吃的，赶紧就给我买喝的。然后现在你动也不想动，你说我工作1个礼拜了，然后好不容易1个礼拜天休息一下就不让，人家就跟你吵，闹，然后我不是也生气嘛，我就吼他几句嘛。我说能吃你就吃，不能吃你就自己买去，反正你爱去哪儿去哪儿呗。人家直接就摔门而走了。因为这个离家出走这件事吧，他不止这一回，以前搞对象的时候也有，但是人家他把手机拿着，我好赖能联系到人家。今天连手机都没拿，我联系不到，那我就穿衣服出去找呗。我一找着了，我一看人家又在那哭，我说你老哭啥呢？这点小事你至于吗？不是，我先问一下，到了此时此刻，俩人这早饭吃上没有？没吃上，人家就感觉就是好像是我态度有问题，就是我不给人家买这饭的问题。你是不是特害怕他订完婚之后变个样，你就得一直揪着他订婚之后的行为和订婚之前的行为来相比，对吗？对，因为订婚之前他对我特别。那结婚咋整啊？但是订婚之前他就挺好的呀，对我，你说我让买什么他就买什么，立刻就做了。那订婚之后呢，为什么就不能做了？他就是订婚变了个人，然后你怎么办呢？订婚变了，那我肯定就不和他在一起了呗。那你就来这干嘛了？我希望他改掉他这些毛病啊。改不了，那你俩得把订婚取消了。那他爱我的话，他肯定能接受这些东西，他肯定以后会改的呀。哎呦，我的天，那你是不知道人间险恶呀。没错。而且除了这些事情，他这个人吧，有一点那个抠门儿。有一年我过生日，我相中了一个不算太贵吧，才700-800块钱的一个包，但是人家就不给我买。说是发了工资再给我买，但是过生日呀，1年就一次。如果发了工资的话，那生日的意义都没有了呀。那我肯定是不乐意、不高兴的呀。因为我俩之前约定好，说是每年都出去旅游嘛，有这个计划，所以就一直2个人攒了一笔钱。然后正赶着这件事儿了，我先把这个钱花了，心想咱再往里边存呗。但是人家回家之后看到那个包就特别生气，而且那天差点都动手要打我呢。那不是，我跟他说了，我说你过生日咱蛋糕什么的可能买，对吧？因为马上就快发工资了，我俩手里面没多少钱。因为那笔钱吧，确实是我俩都当时说的很好了，就是说到时候出去旅游的时候用这笔钱，咱别花这笔钱，咱不管什么时候咱没钱可以去别地儿弄，但是咱别花这笔钱，当时说的老好。然后他不是因为就是我不给他买包就现在生气嘛，直接把这笔钱都用了。他以为的是，我觉得他买包我差点动手打他，但是我想说的是，我不是因为买包才想动手的。我当时说的是，我说你为什么动用这笔钱不跟我说一声呢？这是不是咱俩共同存的钱？咱俩共同存的钱，你为什么不提前商量一声买了个包呢？因为这件事我特别生气，我就跟他吵吵起来了，在家。这以后家里要是结了婚了，钱要交给老婆管，你心里有阴影吗？我阴影倒是不大，因为毕竟嘛，那还行，不至于为了一个包亏了一辈子。对，我不至于你说花这几百块钱，我说我难受，人家直接说以后这笔钱反正不管我怎么用都行，你就不能用，你说这话有理吗？因为这件事他还给我父母打了一个电话，说我打了他了，但是我跟我爸妈说我没打他，我差点动手打他，但是我没打他，我说他在那瞎说呢。然后我爸妈说不行，说你俩一块儿回老家发展吧，别在北京了，在北京你俩没个依靠的。然后吵架什么的也没人说，然后我当时我就觉得我爸我妈说的挺对，我说我不行，还回老家发展吧，因为我本身的想法就是想回老家安稳的发展，不想在北京就一直打拼，还挣不着钱，还没攒下什么钱。所以其实你们2个人的目标一开始就根本不同。对，目标就不同，因为他想要的是挣个几年钱回去开个店什么的，但是我想要我在老家学个技术什么的，学个技术我以后安稳发展不是也行嘛，也没有什么问题吧？这2月也没学呀。我当时不是因为这件事儿，然后还是因为房子事儿，我一直在家就弄。我感觉快过年了，当时也就没想找。你俩定的什么时候结婚啊？打算1-2年之内吧。感觉我家吧，因为我是最小的，我上面还有俩姐姐，因为就一个男的，感觉就是就你们家提出来的。对我家提出来说定了吧，其实身为一个男的，你得主动讲，你不能等人家姑娘主动讲订婚吧。你俩今儿的来的诉求是啥呀？希望他不要再骗我了呀。哪儿骗你了？因为他订婚之前说的一样，订婚之后又是一个样啊，这就是明显的骗我呀。订婚之前说啥了？
他说跟我来一块儿打拼啊，但是他没做到呀，他现在回老家了订呀。婚之后跟你一块儿打拼，在老家学技术干活，不等于跟你一块儿打拼。那不一样呀，北京挣钱多呀，发展空间大呀。我就认为在目标北京。好，今天来就是要让他就是不要再骗你了哈。对。第二还有别的吗？我希望他就是多一点上进心吧。怎么就是有上进心了？因为就是我感觉，首先他这个目标就不行，因为在老家就发展空间小，我就这么认为的。也就是说，只要到了北京，就是又有上进心了，然后呢又说话算数了，对吧？就只要来北京就行，是吧？对，按照我的思想走就行了。来吧，我们先来听听其他2组这个情侣，你们对他们有什么样的想法或者建议吗？来。我觉得我还是可以比较理解男生的吧，因为就拿那个买包这件事来说，我觉得就是2个人一起攒的钱，一起约定好去旅游了，然后你不问我的意见，然后你就私自动了这笔钱，你拿去买包，你也没征得我的同意，我觉得这件事就是你对我有点不太尊重。男生，您真实的告诉我，如果女生没有逼着您在订婚前就买房，你会回北京和他一起按照原来的承诺一起打拼吗？其实我还是内心里不想去北京发展的，我还是想回县城。当然，这不涉及上进心，我认为涉及爱情。所以在这个问题上，2个人还达不成共识。女生，我建议你好好考量这段感情，因为以后你面对的会更多。那个男孩子，我觉得女孩对你的要求没有错呀。男人就得顶天立地，就得要有事业呀。你一在家好几个月，考虑今后要做什么，对吧？其实，在北京，心爱的人在这边啊，而且你答应人家了，承诺人家了，你们才谈到谈婚论嫁。首先，这个是前提，是不是？那你这是最基本的，你就要顺着这条线去努力，去使劲儿啊。所以我是觉得你们俩互相想一想对方的好，如果还有这份情。还有这份情感，那就好好的一起往下走。我不支持，我也不看好你们，因为你们2个人很根本的一点，2个人对于未来生活的规划不同，心气儿不同。婚姻它其实不是逃避平庸日常的一个庇护所，大家都觉得结了婚了、订了婚了，就是把关系稳定下来了，不是？其实恰恰是一段更复杂关系的开始。所以我觉得你们现在幸好是订婚，没有走到结婚那一步。在我看来，你们各自找到一个能欣赏得了你们现在所作所为的人更好，会更开心，不必强扭那些不甜的瓜。就这样。那个杨女士，就是你在北京大概1个月赚多少钱？如果好的时候也就7、8千吧。7、8千块钱。我在北京1个月能赚7、8千块钱。但是我非得计较一个7、800块钱的包，那包我自己买得起。我为什么非得计较？因为不是我男朋友买的，对吧？对。因为你没给我，不是我买不起。我1个月买10个。订婚之前你必须给我买房。哎呦，订婚之后买可以加咱俩的名字，不行。订婚之前你必须给我买，我得要这个面。那我写我自己的名字，订婚吧。这是算计的人吗？算计的人，没人能算计得这么糊涂。没错，在感情上、大宗财产上，我根本不跟你算计，信得过吗？结婚吧。刚才雷老师问到你一个收入，说，哎呀，也就7、8千吧。但这7、8千，在于男生来说，在男生的家乡，达不到，对吧？那是一个高薪，但是女生并不满足。所以我认为，你们俩对于未来生活的憧憬，你们俩的生活状态。截然不同，走不到一起。男生的选择很明确嘛，就回家安逸，然后过这个小日子，对不对？女生心怀着期待，在大城市打拼，有一种大气叫我看不上。家乡那房多少钱啊？60来万吧。看得上吗？看不上，断然是看不上，所以不计较。但如果一旦你的事业和家庭发生了冲突的时候，你选择了事业。这个矛盾是不可调和呀，但是我还是要说，不是你们2个人的错，就是自己的人生轨迹规划不一样而已。所以我认为，别耗了，赶紧决断吧。
你别听他忽悠，你别听他忽悠，把人给吓着了。是这样啊，是这样啊，这边你准公公、准婆婆给唯一的儿子和儿媳在家乡买的婚房，你说订婚之前就得有，订婚之前有了。按曲伟老师这话你看不上，你都不给人回答的机会。60多万在家乡的房怎么着，看得上吗？想明白。在家乡那房，如果在家乡的话，还行。人家看得上。哎，听话听音好吧？如果在家乡的话还行。对，看得上看不上？哎，这个问题不用争。你不能在家乡的，你替人姑娘把准公婆都得罪了，你可不能认这个呀。我得让他明确，千万不要一时激动，选择了一件让自己很遗憾的事情。但是我真的是不看好。我们各持己见，但是是真的为你们好，所以各个老师的意见你们参考一下。对，其他2组嘉宾也同样认真的想一想老师们说的话，也想想同伴们提的那些点。其实有的时候局外人看的才是最准的。接下来的时间留给你们自己，到门后面去想一想，到底你们的感情该何去何从。谢谢你们，来。我们先来看第一对啊，就是小沈和小季这一对小年轻，21岁啊，就刚刚谈恋爱，对吧？他们2个人到底怎么样？你们预测一下。我不看好，我觉得分开。我认为是分开，对他们2个人都有事实，咱们猜，尤其是对女生，事实也是不会出来的。好，来，开门之前呢，提醒我们所有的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大家通过金云 App、天津 IPTV 网络电视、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观看本期节目的视频内容。同时呢，您也可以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观看节目的完整内容。来，我们一起揭晓答案，3、2、1，请开门。来，我们一起揭晓答案，3、2、1，请开门。没吧？没有。好，对。我希望分开，不只是这样。对。最重要的是，今天我们有一些话是让女生能够认真的去回去思考一下，对她的价值观是不是出现了什么偏差？对，她的取向、价值都出现问题了。悬崖勒马很重要。男生有点怕的。对。来，我们的第2组。揭晓答案之前呢，提醒所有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大家登录抖音搜索“爱情保卫战”的抖音官方账号，并且添加关注。我们已经开通直播啦，每天晚上的8点钟到10点钟，我们的情感导师都会坐镇直播间，帮大家答疑解惑。欢迎大家和我们连麦。来，我们一起揭晓第2组的答案，请开门。在中间吧？好像没有啊。哎呀。没有，没有，对，不可能出来。这么累的一个恋爱啊！太累了，没错。好了，最后一组，刚刚我们这有悬念，一定出来，没有悬念，出来，肯定出来，出来。我跟你说，现在找一个为了跟你置气，能把早饭都忘了吃的，就结婚吧。这打架打到8、9点钟，连早饭都没吃。来，我们看谁猜的对。各位老师，你们别吵啊！我们节目组唯一的官方的报名热线是022-2360-6301，有情感困惑的观众朋友可以打电话报名啊！记住，我们不收取任何的报名费，小心被骗。来吧，赶紧揭晓答案，要不然仨老师得打起来了。肯定出来，我就不信了。请开门。姑娘想清楚。没有。哎呀！你还说？我跟你说，这就结婚吧，这是真的。欢欣鼓舞，天哪！对。真好。男的就赌气嘛。对，真好。行吧，说说吧，你去北京吗？他今儿来的目的就一个，让我们把你带到北京去。对。因为我觉得吧，身为一个男人吧，最后我还是觉得能为他做些改变。如果说我俩在北京，如果有前提下，不能说一直不回老家吧，比如说是打拼几年，那我可以接受。对不对？真棒！哎呀，我俩对真棒。我可以接受一些小的变化，因为它毕竟影响不到以后就行。祝福你们，祝福你们啊！接下来浪漫30秒交给你们了。你
你们幸福啊！祝你们幸福，再见加油！拜拜，加油，加油！北京见啊！大家收看我们这一期的《爱情保卫战》，我们的节目呢是由中国广电天津公司独家冠名播出的广电5G192全新号段，全新体验，让爱相连。爱情保卫战，我们下期再见啦！